大家早安，那我们现在呢已经到纽约了，差不多是昨天晚上的11:30左右到的吧，所以就特别晚了嘛，没有再给大家 vlog。 然后呢今天早上一起来，纽约天气真的特别的好，我感觉这应该是我第一次就来纽约的时候是刚好碰上特别好的天气，前面几次来不是大风啊，或者说就是超低温的这种的。那我们这次来纽约呢其实也就待3天，主要的呢就是来看几场秀，然后参加一些活动这样子，再加上很久没有来纽约了嘛，所以想说可以顺便来玩一下。那一会儿呢我们就差不多准备出门了，因为今天中午呢有一场秀，在去秀场之前吧想说可以拍一拍今天的这个穿搭。那我们现在时间差不多了，所以呢我们就准备出门啦。今天穿的是大型的西装外套加蓬蓬裙。我们还有15分钟。哇塞，我们看完中午的秀回来了，非常非常热，纽约今天也得有个31度吧，跟洛杉矶体感温度真的差不多，现在我都已经全身是汗了。今天穿的这一套啊，就是刚刚在秀场的门口被两个这边纽约时装周的那个摄影师接拍了一下，超开心。我觉得就是这种 oversize 的西装去配很梦幻的这种蓬蓬裙，看上去就是有一种落跑的新娘的感觉。我一直都想要穿成这样，所以呢确实是已经成为了新娘，但没有落跑。那一会儿呢我们打算就是在这个酒店换一个房间，因为我们昨天晚上太晚到了嘛，然后这个房间就非常的临街，整个晚上都超级的吵，一直有各种各样的车子来来往往的那种的。然后我现在打算先去换一个衣服，补一点妆什么的，然后呢去找一个好吃的地方吃饭。哎，换衣服之前给大家看一下我的这个耳环，这是我新买的一对耳环，它是这种不对称的设计，我觉得特别好看。 OK， 那先这样，我们就一会儿吃饭的时候再见吧。老田还在后面默默的排舞。我们刚刚在酒店找了半天，说想要吃什么嘛，最后呢还是决定说去吃中国菜。没有办法，就是中国味。然后我看到这附近有一个那种 street market， 长得跟洛杉矶 downtown 的那个 central market 差不多，就里面有很多小吃。然后我打算去吃肠粉。你快点跟上来，这位大哥，吃饭了，这位大哥。哎，摄影师，他今天是专业摄影师上身的那种。请问这个脚真的有这么香吗？我们现在已经换了一个房间了，这个房间虽然比刚刚那个房间要小，但是呢就是瞬间觉得安静了非常多，整个房间里我现在只能听到空调机的声音啊，
今天晚上终于可以睡一个好觉了。然后刚才我们吃完饭就跑去那个 Petit Studio 的店里面逛了一下，他们一直时不时都会给我寄衣服嘛，所以呢就想说可以趁这个机会呢去见个面聊聊天什么的。感觉他们店里面的陈设整个就特别复古小清新，然后是那种粉粉的格调，我还蛮喜欢的，就是那种逛起来会让你觉得说好像要想要买点什么东西的那种。那我们晚上8点呢还有一场秀，准备现在稍微的休息一会儿，然后处理一下早上拍的一些照片。然后我们现在终于要去吃今天的第二顿饭，现在是晚上9:30。我已经累得不行了，老天，你快点找一个吃饭的地方，我们吃饭去。就去吃那个 Asian Fusion 吧，就是刚刚我们原本打算去吃，但是时间来不及的那个。可以啊，现在可以。我们去吃好吃的。Cultural Peace 和什么的那个，和 Chinese 结合。我好像第一次没吃过这种 fusion， 那晚上可以吃一顿好吃的。然后明天早上的秀呢是早上9点，所以呢我觉得我们可能6点就得起吧，起来化妆什么的。那你说秀场前我们还拍照吗？还是多等那个秀结束？哦，对，我还有组图片现在得发，所以呢那我们一会儿吃饭的时候再见。看我的大白 T， 这个就是我的标准放工服。正赶去今天早上的秀，大概还有15分就开始了，有点晚了。今天纽约整个大降温了，昨天还是31度，今天就只有21度的那种，所以呢今天反而穿的有一点凉。带妆睡了一觉，我实在太困了。看完刚刚那个秀，然后就街拍也就随便拍了几张，我实在扛不住了，想说回来睡一觉，然后在下午再去 Bloomingdale's 参加一个 pop up 的活动。然后我还叫老田把今天早上买的星巴克，我还有半个没吃完的 croissant， 现在可以吃掉它。我感觉睡完一觉起来之后，现在整个回血了一半吧。虽然说今天黑眼圈真的就眼袋整个重到，就连那个遮瑕膏都遮不住了。我们要给闹闹的那个宠物宾馆打个电话，看看他怎么样了。昨天太忙了，都没来得及打电话问他，有一点小内疚。One eternity later. Press five.
For the Pets Hotel, press 6. 嘿嘿，我已经换好衣服准备出门了啊，今天把这个紫色的毛衣给穿上了。之前在穿搭里面不都一直把它当做一个披肩在披吗？它穿上的其实也特别的好看。然后呢，戴上了我最近新买的项链。这项链蛮有意思的，它是那种也是两种不同风格相撞的感觉。这边的话是这种比较怎么说朋克一点的，然后这边呢又是这种比较 bling bling 的细水钻，这边有一颗小珍珠，然后这样子戴起来的话就整体风格有一点偏街头的那种味道，特别适合我今天给它配的这双马丁靴。最后我再补一个口红就可以出门了。其实如果一会儿我想说如果有时间的话可以顺便去店里面逛一下那个 HM Studio 的系列，今天好像是上线的第一天，我特别想买那一件皮夹克，但是刚刚睡醒去那个网站上看了一眼皮夹克，已经就我的尺码已经搜到了，所以呢想说去店里碰碰运气看看。老天同学你好了吗？我好了。那我们出发吧。Was making that move thinking, hey, you know what? This is going to make it so that they're better off without Odell as well. But Odell.终于来到了 HM， 不知道我想要的还有没有。我也觉得我想要这个衬衫来着，这个衬衫好看吧？这个小亮片裙我也超喜欢的，还有一个皮衣不知道有没有。我的妈呀，这个裙子也太好看了吧！就是你网站上面看着会觉得是说好浮夸，但是穿着反而就是那种特别时髦的感觉，就搭配毛衣什么的，超好看。我推推，哼，这个衬衫果然也就是我想象中的样子，超时髦，然后很帅。我觉得跟这条裙子也挺搭的。好嘞。Hello， 大家早呀！今天是我们在纽约的最后一天，其实也就是第四天而已。第一天晚上到的，然后第四天晚上走。今天呢我们其实还算挺轻松的吧，就约了一个摄影小姐姐然后拍照，然后打算去就是新开的那个 The Vessel 逛一下，感觉还是需要去打一下卡的。结果早上起来发现就是可能昨天晚上吃的太咸了，整个脸呢肿成猪头，所以呢现在只能紧急的拿这个抡一抡，希望可以迅速的去个水肿。我们已经出门啦，看看我已经把昨天在那个 HM 买的 Studio 系列穿上身了，哼哼，这三样搭配在一起是不是很好看？然后今天纽约感觉风还挺大的，刚刚老田出去 pick up 那个星巴克就说风很大，所以呢这次我这个帽子真的是戴对了。那我们现在过去的话差不多是打个车15分钟就到了。哇，我的天哪，风好大。
戳到他了。现在已经回到酒店了，然后打算赶紧的收拾一下行李就准备去机场。现在纽约居然已经开始下雨了，所以呢我觉得也是时候回 LA 了。今天那个地方还蛮好拍的，就很适合拍出来那种很都市很大片的感觉。然后我现在要立刻的卸个妆，因为我有一个原则，就是坐飞机就上飞机之前一定要把妆全部卸掉。这是哪里的话，创造出来的英文。我们现在已经那个全部打包好了，然后我也卸妆完毕，所以呢现在准备去机场。我感觉这次整个来纽约虽然只有短短的几天吧，但是就整个对纽约城市的印象会比前几次来都要好，可能就是因为刚好碰上了比较好的天气，然后让我这个在 LA 一直过夏天的人终于感受了，就提前感受了一把秋天。这两天穿什么皮衣啊西装外套就穿得特别的爽。我估计下一次来纽约应该会很快，说不定就是十月份。希望下一次来纽约呢可以多就是排出几天时间在这边，就是吃吃逛逛玩玩然后拍拍。所以纽约让我们下一次再见吧，拜拜。外面风太大了所以我躲在里边。迟迟不来的 Uber